大家好，我是豆豉。天气干燥呢，就容易咳嗽。每次咳嗽的时候，我都会用到下面这个小秘方。咳嗽啊，其实分为两种，一种是干咳，一种是湿咳。今天分享的这种做法呢，是对应的是干咳。拿来秋冬季非常常见的白萝卜一个，清洗干净之后去头去尾，然后从中间切成两半。今天我就用到这半个白萝卜。切两半之后，首先把它切成厚片，然后把它切成四方的长条，最后呢切成小块的萝卜丁来使用。切好之后，把这些萝卜全都放入一个小碗中，在萝卜中间稍稍的挖一个小孔，然后往小孔里填上适量的老冰糖。这样摆好之后，端去蒸锅，盖上盖，把冰糖蒸化。冰糖蒸化之后，将萝卜与冰糖搅拌到一起。这个小秘诀对于干咳的人非常的起效，而且用到的食材都非常的健康。里面的这个汤汁儿喝起来甜丝丝的，萝卜吃起来也没有辛辣的味道。每次家里有人上火，我都会煮上这么一碗。喝完这么一碗之后，第二天立马就好了。朋友们可以把它收藏起来，以备有需要的时候拿出来查看一下。